我洗碗说了，还太迟了。太阳大得很，把这菜来扛着好。还有个七根来好坐的，店里菜里面还是他这一节，就说天气到了生不起了。哇，这些生好个菌子哦，吃的不？吃的啊，这上了锅底儿菌，嘛，跟鸡肉菌一个类型的，是小多的。你看这跟到这过来，这婆婆都有。那今天就回家给煲碗汤，还把南瓜也倒进。这个顶顶都发开了，就不脏了。好时间。哎，你看，我捡点儿锅底儿去。在哪捡的呢？啊，后边土沟沟头，我捡水白菜给。做好吃。我路上他那个西瓜来吃西瓜喽。哎。小事小毛未成好过。把汤喝喝，就这碗汤的。你不要看它小，有一条线。嗯，很安逸。刚才我下了会儿，要叫敲敲敲，里面的转。